年薪目标是不能低于100万，税后。你有成绩吗？你给公司创造的成绩呢？你自己的老板都不能给你开出100多万的年薪，你当我们这些老板是傻子？这位求职张口就要税后100万的小伙名叫小刘，他今年27岁，毕业于北京师范大学工商管理专业，又自考了北京交通大学的人力资源管理专业，不过是还未毕业的那种。别看人家是一个大专生，但他这履历却非常的优秀。他在融资行业有着5年的工作经验，自称是一个了解企业、财务、法务的复合型高级人才，所以他来求职，其他的小官都不干，只当 CEO 或者大高管，而且还要税后年薪100万。今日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，想求得一份 CEO 或高级管理的职位，年薪目标是不能低于100万，税后，并且不包含期权和股权。此话一出，场上老板直接蒙圈了。这位小伙儿很狂拽啊，一个大专学历都敢提如此高的要求。不过咱涂磊老师很清醒，表示现在都流行说税前，那税后的数字怕是得改改。小刘一听，那就改成税前160万吧，因为缴税之后必须得到100万，不然就有违自己来节目的初衷了。看不出来这哥们年纪不大，口气倒是不小，不会上台前专门吃了大蒜吧？一位马老板当即就坐不住了，直言一个大专生哪儿值100万呢？你通过现在你还没有拿到所谓的人力资源管理本科的这个学历，你的160万来源于哪儿？你上一份工作是助理，你这份工作要拿 CEO， 为什么或者凭什么？好家伙，现在的面试都这么直白的吗？一来就是大型质问现场。没曾想咱小刘也不是吃素的，霸气回击对方，是不是眼神不好，先看清简历再提问行不？然后更是直接让对方闭麦，请您看清楚简历之后再提问，你可以安静一下吗？你简历都没有认真看清楚，你问我凭什么？我怎么告诉你凭什么？厉害了小刘，就冲这勇气我敬你是条汉子。此番对战下来，其他老板们也都惊呆了，纷纷一副吃瓜看戏的样子。接着小刘便开始证明自己了，他展示了自己与行业大佬们的合影，向各位老板表示他组织过许多大型会议，总之一句话，他很厉害。可场上的老板们却并没有买账。跟名人跟再厉害的人合影不代表你很厉害。没毛病呀，合影这东西只能证明你见过别人，不代表你很优秀。而且组织会议并没啥难度，一个普通的员工貌似都能做。郭老板更是拿出了实力，人家上千人公司的项目负责人都才月薪3万，你一个打杂的助理凭啥值这么多？谁知这小刘不识趣啊，他坚持认为自己就值年薪100万。为了让大家信服，他还晒出了自己16年到18年的支付宝支出账单，3年时间从73万涨到了160多万，所以他认为自己是有实力的。此时那位马老板又跳出来了，他表示支付宝金额造假可太容易了。支付宝我转到我自己的银行卡也算支出，你可以从支付宝转到银行卡也是可以是160万。看来马老板很懂嘛，严重怀疑他是不是也这样干过。言归正传，接连被质疑的小刘很委屈啊，他称组织会议只是他的一项工作，他最主要的还是负责公司员工的招聘，而且还是大佬级别的那种，然后更是放出了狠话。中国投资界，这没有吹牛，可以看我的微信，中国投资界的半壁江山都是我的微信好友。见过狂妄的，但这么高调的确实是少见，直接让场上老板傻眼了。不是我说，要证明自己能力的话，咱得。
刘高傲地表示自己不是没人要，只是单纯不想而已，人家老板可是把我当亲人看待呢。我们老板去向每一位投资人介绍我的时候会说，刘鑫，我的嫡系。不是我说，哥们儿，咱低调点行不？就算你是真的很牛，但如此狂妄很难让人喜欢呢。一旁的马老板也终于憋不住了，他急得差点干架，然后强势表明并没有人看不起小刘，只是实在看不惯这种嚣张跋扈的人。谁知刚才冷笑的吴老板却直接承认了，表示自己就轻蔑了又如何。说了你老板跟别人介绍你是嫡系，你自己的老板都不能给你开出100多万的年薪，你当我们这些老板是傻子？此时节目的刘导师出来打圆场了，他称所有人都没有进行有效的沟通，都只在一味地表达自己的想法。可从旁观者的角度来看，小刘今天的表现确实欠佳。小刘一听直接甩了对方一个白眼，而且还夹带着一声冷笑，然后大言不惭地表示自己这么优秀哪里做得不好了，被涂磊劝说后还推脱，这么逼问只是为了以后改正。但如此前后不一的操作谁信呢？你哪里是个改正的虚心态度吗？你真是蒙谁呢？走到这里，涂磊表示我心累了，咱赶紧各回各家各找各妈吧。毫不意外，现场老板全部灭灯。最后的最后，小刘依旧认为自己非常的厉害，今天的这个结果只是因为运气不好，遇到了一群情绪激昂的老板，没有遇到自己的伯乐。其实这小刘还是有一定能力的，就是有点高调了，只能说年少轻狂有傲气啊。